咱来看国际新闻，这香港的防护院做外墙工程时阵所发生火灾，造成151个人死亡，到达还有40人下落不明，是这香港77年来史上上界严重火灾。当地政府也抓捕个涉嫌贪污的人员，另外民间伫网络成立的大埔防护院火灾关注组，也传出有成员和警方用涉嫌煽动的罪名去互抓起来啊。 大埔防护院大火灾后第6日，罹难者家属在警方安排之下到现场录制，有法师主持仪式。这段桌顶放制品甲遇难者相片，家属受刑鞠躬，定面哀伤。香港警方灾后遇难者辨认组监视科的人员，连日一直伫烧甲臭火大的火场进出，敲碎遗体甲相关的证据。有讲完整的调查报告可能还阁要3到4礼拜才能完成。 咁直至到今日嘅下晝4點鐘咧，最新嘅遇難者數目咧係去到146名噶啦。咁而我哋都唔排除咧嗰個死亡嘅個案咧會上升嘅。今日 DVIU 嘅同事咧喺上址咧係揾到30具嘅遺體啦，包括咗咧就係有12具頭先我所講消防同事較早已經發現嘅，而另外咧DVIU 嘅同事咧亦都喺其他嘅單位咧揾到18具嘅遺體。 一个3億3000萬港票的外壁整修工程，竟然加做香港77年來史上上慘重的火災。政務司司長陳國基在下晡的記者會宣布，警方在7棟大樓發現有7個平房樣本無達到造電標準。消防單位指出，火場迄時陣上高溫有500度，消防人員是用命來拍火。這37歲姓何消防員在搶救時陣不幸殉職，另外還有12人受傷。災後第一日就院防護院外圍的公園，為24到暗時讓民眾自發性去獻花哀悼。隊伍上長排甲2公里。民政事務總署一到也佇18區設立中間的所在，讓市民去悼念。 香港各界定家哀痛時陣，也出現檢討追究責任、自檢預防的講法。發生車記者自備暗時喺車站門口翕到這名發獨立調查宣傳單的大學生，就是其中之一。我哋要政府承諾嘅係，佢唔係淨係解決咗一次意外就算，佢真係要去預防呢啲意外。想未到採訪結束無偌久，14歲關情芳就和港警國安處用涉嫌煽動嘅罪名抓起來。根據了解，伊是大埔防護院火災關注組發起人之一，目前還過香港反送中北計劃當日期員選舉參加政治工作。在下晡媒體翕到伊得到釋放，離開長沙灣警署會面。詳細內容，警方還未對外說明。公視新聞王慧文報道。